好，那接下来我们要制作赛车开始比赛的倒数音效哈。好，那我们回到 Unity。好，那这次我们就不新增一个空的物件，我们这次选择直接把它挂在我们的 UI 的界面上。好，那我们先找到我们的倒数的界面。好，在 Gaming Canvas 这边。好，那的这个 Countdown Panel。那因为我们游戏一进去之后呢，这一个就会是预设是启动的状态，所以我们如果把我们的比赛开始的音效挂在上面呢，只要它的只要游戏一进去，然后一启动之后呢，它就会开始播放了哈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让它启动时播放。好，那因为不用循环，所以我们这边就不勾选。那把它挂上来之后呢，我们就可以直接来试试看。好，那我们直接按下开始游戏。好，那我们倒数的音效就已经设置完成了。好，那当我们玩完一关之后呢，如果我们按下重来，好。那各位会发现说，它的倒数音效只会播放一次，第二次就失效了。好，所以我们接下来会在程式码做一些设定，让它能够重新的播放。好，那除了在程式码设定播放之外呢，其实我们也可以在我们的重来按钮上让它再播放一次。所以其实音效播放的方式也是有很多种的。那我们就直接来选择我们的重来按钮。那只要我们按下重来按钮之后呢，我们再来让它新增一个音效。好，那我们刚刚音效倒数的音效是丢在这个 Countdown Panel 里面，那我们就把它抓进来。好，那一样是找到它的音效来源，然后按下播放。那只要我们再次按下重来按钮之后呢，它就会重新的播放我们的倒数音效了。好，那我们就来试试看。好 ，OK。好，那当我按下重来按钮之后呢，它就会重新的播放。好，那我们的倒数音效就先做到这边。